我就知道事情它不对，你知道吧？我在旮旯角里发现了半个小黑，我想我知道卧底是谁了。接受正义的选举吧，拜拜了你那！我可堪比福尔摩斯啊，一头一个准。接下来就剩一个卧底了，凭我的聪明才智还发现不了啊！现在我将用我的肉身去钓。你的长相出卖了你。上一个卧底也长你这样，你还当着我的面用通道，你说你不是卧底猪都不信。挑衅我这就去投票。这破门该好不好，这时候关上。你还有什么遗言吗？看来这把我要跪了。掉线可太真实了，欢天喜地喜大普奔呐，兄弟们，看见我头上这红色了吗？小鬼，你给我嘚瑟啊！正好好久没玩卧底了，就拿你练练手，这手感美滋滋。之前那帮卧底都太菜了，一看就不是老卧底。专业的卧底总是能嗅到人头的味道。小兄弟，过来一下，有个事要和你讲。哎，好头我 K， 越来越流畅了。又有小白要过来送了。那个小粉呢？来一下叔叔这边。叔叔好，叔叔再见，叔叔不约。等等，刚才躺下的人是谁？我得去看看。你说你回来干嘛？是时候发动卧底的技能了。氧气室被我搞故障了，小船员赶紧来维修吧。看看咱这赢得多轻松。怎么又是船员呢？快乐一把就这么难吗？垃圾桶打翻了，溜溜。去做什么任务好呢？作为一个专业的老卧底，这声音我可太熟悉了。小伙计，班门弄斧了吧？冲呀！冲向举报按钮。你跑得挺快呗，不过问题不大。再见了，兄弟。大家真是听话的好孩子，我说投谁就投谁。还剩一个卧底，不想做任务的我只好找到卧底，快速结束了。这不放大还真不好发现呢。我承认你有点东西，但是不多，好吧？可怜的小青啊，没事，他的所作所为我都看在眼里，组织是不会忘记你的。又有一个憨憨过去送了呀。哎，舆论局看得我血压拉满。我不允许有人当卧底比我还嘚瑟，哼，投票去！我让你得意，我让你措手不及，在他觉得自己最帅的时候击败他。哎，这么做突出一个字：恶心。这个老黑都大波 Q 了，没人管管吗？对，投他。他做梦也想不到自己是怎么被发现的。